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你今天在哪走？呀，我来这里收获的呀，你忘记了？你怎么背这么多啊？你不动哦。这么多你背不我背不动吗？慢慢背嘛。慢慢背啊。因为你我找你找了好久，你晓得不，爷爷？来吧，我来背嘛。你现在就割完了就可以了噻。就背回去了就行了，是吧？我刚刚听到那下面他们说你在这儿割。不行不行，我背嘛。不行，我来背。你背这块、来。背了都有。你背我的这块。我孙女来不了，她也是她帮我背。孙女啊，你背这个，来。你跟我的。跟你孙女一样的啊、你背这个，我来背这个。我是经常赶活路赶西瓜路的。没事的。爷爷，前面就是你家了。哦，这是猪栏子是吗？哦，好大两口猪。爷爷，你回去了。我说你。爷爷不用了，你不用回去了。